大家好，我是阿别，我是他妈弟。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来自告诉鸟的嘲弄。OK， 先需要总结一下，这是一个推理和怀美丽73开，或者我觉得82开的一个纯逻辑做题轨迹的一个日式本子。然后难度我觉得应该在 A 或者 A 加吧，然后时长在7个半到8小时。我玩的是 A， 不过角色都差不多。没让我玩，你玩不了。为什么？做题你玩吗？也不是不行，那你看什么样做题？哎，你听说你是还原玩家，对，那我们就说这本呢，先说这本的还原部分吧。OK， 还原部分就是我们熟悉的那种日式家族小族谱，然后呢，它会有一个小小的分享环节，人均也就5-6分钟，应该全篇就这一小篇分享环节了，会得出一个初步的人物关系。我想问一下，这个还原它有瓜吃吗？或者说它有不有趣呢？这个还原我觉得并没有什么特别大的瓜吧，就是人物关系以及人物的生死的年份都是比较重要的，后面都是轨迹的一部分。这种本我懂了，就属于那种还原基础，其他东西都一点不基础。对啊，好像就是为了推理服务的。这个本我知道，他最近才把这名字定下来的啊。我想知道这名字是不是有什么说法呢？这么洋气的我都不会念。来自告诉鸟的嘲弄，顾名思义就是一只鸟在笑你啊。那这个本设定简单了，就是我学鸟语骂回去。你确实要嘴回去，但是你不是说学鸟语要嘴回去。那我们说这个本的设定部分吧，这里的所有技能呢是基于我们刚才得出的人物关系、年龄等等这个排序得出一个技能顺序的。当然我们都知道这个肯定需要会有经历几重反转的，这就是它后面轨迹的组成。然后它的设定呢就是学这些给的几个技能，这几个技能首先不多，就几个，而且非常非常好学，然后就是看一眼就会的那种。只要在后面的案件中呢，主要就是利用这些设定去盘它的案子，但是呢，并不是需要对设定用了很多，主要还是讲到这个本的最核心的部分，就是什么？做题啊。没错。那我们下面就讲这个本最核心的做题部分，在开篇就会有一个小小的逻辑题作为破冰的存在，而这个逻辑题有种像我平常每天5日3省吾身学的那种小小逻辑题，就是一个小小的破冰，告诉你每个人视角的不同。在这之后呢，会经历连续4个非常非常可怕的案子。为什么说可怕？你听名字就知道了。第一个魔方做题，就是我平常玩那个就是应该是27个格子那种魔方三阶魔方做题，它会自己转，对，每层自己转。然后呢，在这之后呢，还会给你一个表格加实体模型的一个操作。我刚刚看到这个表了，哇，这个我表能拍吗？不能拍，贼恐怖，还要自己填，没错，一页纸全是空的。对，他就要看他的到底转到什么样子。这是第一个案子，开胃小菜。但我们第一个案子是魔方，第二个案子是什么？第二个案子是拼地图。就是那是你们玩过那种华容道吧？你需要首先把这个馆的地图自己能拼出来。OK， 你基于什么拼呢？这个案子的动线做题是，我向左向右向左向右，左左左右右右右右右左左左，就这种像调秘技那种感觉。就通过它这个左右的动线把这个地图盘出来，在盘出地图之后，才能进行的下一重的轨迹，得出整个凶手的手法。到第三个案子呢，就是一个摸格子的案子，没错。这里会有一个方方正正的一些这个地图，你需要就精准的数格子，数出不管是凶手还是里面 NPC 的那个动线。哇，这个动线呢，我称之为数格子加上下楼的一个动线。哇，不是你这听起来有点变态了，老师。变态吗？那要不要听听最后一个，第4个？说到玩魔方，是不是该玩转盘了？没错，转盘内层外层自己也会自己转啊，这是一个转动的一个动线，加上一个双重的密室。当然别忘了，这4个案子都要加重刚才我们所学到的2个家族的所有的设定，包括技能。这个家族叫银河系吧？这一会儿公转自转。总结起来呢，这4案子就一共就8个字：动线、做题、逻辑、轨迹。所以说你能玩吗？怪不得不让我玩呢。哎，你可以玩玩这个本的还原部分，为什么？因为还原我刚才说了是为推理服务的，然后熟知的反转又来了，哎，案件又可以重盘了。那这次的重盘呢，可能就并不是那种推翻重盘，其实要稍微调一些小点，就相当于一个过渡的过程。不得不说，这个本呢有唯一一条后置线索，在这里呢会有一条来自告诉你们的后置线索。没错，他在你盘到兴起，觉得自己快得到真相的时候，他来嘲讽你一下，哎，这就是告诉你们的嘲弄，对不对？然后基于这条后置线索，我们会发现前面的很多东西都必须要进行推翻。
我们的认知可能都被告诉鸟红飞鱼了，也就是说从头到尾我们被一只鸟玩的团团转。然后我刚刚在等你结束的时候，就作者之一跟我说了，说我打这个本也是可以打的，因为案件就算我全挂机了，我后面的合轨都能跟上，真的吗？没错，因为它的合轨呢，并不是要重盘案件，而是基于案件和我们刚才说的一些产生的一些变化来盘它的主要的是轨迹。你前面案件不能说你调全挂也不行，你还要听着，就这个听大概知道什么意思就行就行。所以说，就我可以不盘，但我要知道。哎啊，那行。因为毕竟动线最大的难点就是盘动线。但你知道结果的时候，其实你可以通过进行结果去玩后续的内容。所以说，就是不喜欢盘动线那些玩家呢，你在这一趴不要掉线就行了。然后呢，听着，对吧？听着，然后最后玩最后的合轨，是不是还是做题？我觉得合轨更多的是轨迹和逻辑了，做题量就少了很多很多。你会发现，进入合轨之后，我们会按照之前的逻辑去走下去，会发现一定会走到逻辑的尽头。逻辑尽头是什么？懵。逻辑的尽头是什么？轨迹。逻辑的尽头是悖论和轨迹。在这之后呢，会有一连6张悖论甩到你面前，分别是悖论1、2、3、4、5、6。对 ，OK。这个悖论我刚看着了，它不是一条一条，是一页一页，每一页上面都不止一行字，没错，头疼。没错。乍一看你是不是前面什么魔方转盘都是要重盘的？没错，他们都不用重盘，或者说他的手法上不需要大重盘，但是他确实造成了一个结果，就是没有人能成为这个凶手，或者说真正能成为凶手的人做不了这个事。那具体怎么办？那我们是不是要结合我们之前得到所有问题来破解这种轨迹？这个核心轨迹阶段呢，真的是围绕着轨迹2个字来做的。其实它的轨迹最后的轨迹是大于逻辑的，是做题呢只是一个小小的验证。做题是它的形式，它的灵魂是轨迹。没错。我感觉这本我还是能玩的。没错，他最后合轨，我觉得真的是写的非常好。就是你穷尽到最后，你会发现，当所有的结论都已经完成，并且都一定成立的情况下，这个悖论依然会产生。这里就会发现，我们就中了的最大的一条鱼，就是我们自己成为一条红飞鱼。最后这个难度呢，其实并不是很高，但是还是蛮难找的，也蛮深的。所以最后当结局出来的时候，我觉得还是蛮惊艳的一个点。我靠，就是我来的时候，他们正好赶上他们已经进合轨了，就所有人都是一头的劲儿。那这本应该是好玩的。这本的作者之一呢，是我自己就是非常喜欢的作者。你今天是不是也能感觉到这个作者他真的很宝藏，很有趣？没错，就是因为他这部作品真的写到我的心里。作为一个很喜欢玩逻辑、做题、轨迹的一个玩家，这个本真的全部打到了我的爽点上。XP 上。对。然后也问一个我最关心的问题：今天这个本你们高配车啊，10几个脑袋是8个小时对吧？21个脑袋，7个多小时。7个小时，那其中大概有几个小时是算是在做题的时间中度过的？这对我来说很重要。我觉得可能要有3个小时起步吧。哎呀，我那才3个，我还以为得5、6个呢。你要说你在车上的话，可能就要5、6个了。然后地风飞行真的是这次很有诚意来的。没错，这个本呢目前完成度就是100%。然后呢，它预计发布时间应该在11月中吧，反正应该很快就给大家见面了。我只是听说，我也不保证啊，对吧？但是这次应该差不多。对，这次我们能想到的东西，它好像都已经完成了。对，它不管是美光，包括什么都道具都做完了。最后呢，如果你喜欢纯做题、逻辑、轨迹，直接冲就行了。然后喜欢还原，还原可能占比不是很多，我慎重选择一下。然后呢，这部我觉得也跟作者之前的作品真的是一个完全不同的风格，所以说这个我觉得还是值得尝试一下的。当然它的体量真的很大，但是它的时长不会特别长，不会有那种10来个小时那种坐牢的那种疲惫感。这个本就是也是他刚刚打完之后，我们给大家的一个反馈。然后我今天来呢，我也看大家确实很嗨。对，那绝对现场，这是曹斌，我是曹斌，我是曹万毅，再见，拜拜。拜拜。